躲风了，根本走不了了，走不了了，躲风了。我好，哎，你好。因为现在卡在哪里了？现在这沿江码头。现在风怎么样？这有点风，我这靠就不走了。如果先不要走，先走，咱们这种。好的，我已经在这停下来了哈。好，来来。好，谢谢关心哈。还有乘客没来。船头迎风避风，躲了一会，风小了，继续出发。后面再接了3个站点的乘客，后面都是风平浪静的。很多都是到县城卖菜的老人家。华强准备停靠终点站，感觉情况不妙。不要动！来不到！顶起，不要靠，顶起。这不到嘛，就这，找个高工。快找高工。没有。慢慢，这不是一直换气，我们这一到处安全了，没问题了。安全了哈。安全了，没问题了。突然就有点来，突然来的风格对吧？这个飞也控制不了，突然。现在这披风来了，完了哈。别人哈。好了。好，稳当了。哎，当时这个靠灯笼的话，选这个灯笼的话，这个不到，靠不进去。要换了航标停个晓得吧？平得很。当大风下风就靠进去了，不两个是提风了上。都冷哈，他们都瑟瑟发抖了。都是男的，他们不是都是这处没办法。人安全。这老人主要是担心的老人人，这太医就不担心，而想办法把它弄到嘛。哎，你好，我1中218年，那风格下到横，我都没走了，靠码头了。好的，你随时关注到那个气象嘛。好的，冒险好的。好的，好。每个早晨7点半就走起，风响起又是一天，云很轻。我亲自值班哈，我亲自值班放心嘛哈。好，我亲自值班没事哈。还有个不打紧，我亲自在这值班，走就到做重。小队们清晨来好听的恋曲。有伞没有？要没伞吗？快我给，快我给。上哪去？那个伞？那个伞，快拿个伞。拿去，快拿去。拿着，拿去，走。走。要
没事，走，快，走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给老人们准备的红糖姜水。店里面有感冒药哈，店里面感冒药。看到我。不谢哈。小小草莓女送来的衣服。来，换一下，换一下哈，把衣服来了，换一下哈。日落之前，斜阳融在小河里。发给一个，过了黄昏时长寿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连不，在等你，别不让哈，前面有了不完的不谢哈。餐桌摆在开满花的。 4点钟起来，早起慢慢走起来。妈，这么早起来了？要走好久哎？个半小时。从不考虑明天应该去哪里，因为今夜的风太和煦。这个我买了吗？这是最烦的一天。那个好是买钞票的哈。进来，那个不要给钞票哈。慢慢走回家。不谢哈。就这样虚度来给10块。年华。不谢哈。来给10块，给10块。风轻拂着脸颊。啊，来3碗。冲完。能够了哈。